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实涛聚焦。我相信朋友看这个张图，对很多人能知道，说的是什么？莫雷是火箭队老板，后头呢，那个做图的朋友就把后那两个字儿 SB 啊就给抹掉了。Adam Silver 是这个 NBA 的总裁，有人叫施华，有人叫肖华，对，那他。主要是把那个 silver 后面，它怎么翻的？前头它肯定加的也是 SB，用的红色的底，红色是共产党代表的血，所以中共会以血的方式来出现。当血不行的时候呢，就叫请鬼叫什么招鬼上身。今天的习近平。习近平招鬼上身，我相信朋友现在基本都能接受了。我昨天讲了好几期鬼的节目，还讲了好几期鬼的节目，讲了三期，那是我个人经历。我跟你说，再说一个有趣的，还有我觉得很有趣了。这个，十几年前，2001年、2002年，我去过柏林，啊，德国的柏林。柏林是那现在的柏林市政府，是原来的东柏林的。这个他的市政府还是什么东西？在柏林政府门前是广场，凡是跟共产党体制相关的这种国家都会有大广场，天安门广场。民主国家没有这东西，你看看时代广场，那东西叫广场，对吧？我第一次到时代广场的时候，因为我是在府右街长大的，在天安门广场长大的，所以。我就觉得，哎呀，这资本主义太寒酸了，还连个广场，这叫时代广场。那是我当时第一次到时代广场时的感觉。那后来才明白，那是人的生活。那为什么共产党社会得有广场？那是被灌输的地方，那是一个去掉人性的地方，那是一个被强奸的地方。真的。所以天安门广场，有人有本事说那地方是地狱的口。有我不知道，我没看着，我们就说这意思了。柏林市政府门口也有这么个广场，而在比如说这是柏林市政府，他那个房呢，那个房就像我们说那种牌子房似的。如果你一定比喻的话，那种房屋模式像北京饭店，类似了。就类似，只能叫类似了。然后广场的对面，是一个花岗岩是大理石的一个喷水池。喷水池跟马克思和恩格斯的，在他这是喷水池了。那马克思、恩格斯像在这儿，马克思坐着，恩格斯站着，可能是了。那个我有点记不清了。那这喷水池是分成八个面。有蛇，有蛤蟆、螃蟹、鳄鱼，从嘴里喷水往上喷到中间。当年去的时候遇到一个美国的一个从美国来一洋人来的，洋人呢对这些东西，对一些灵异的东西他挺敏感的。他说：“哎，石头那地方不太好。”我说：“啥叫不太好嘞？”这我们都快第二天回家，这是头天晚上七八点钟了，我忘了是几月份了，四五月份大概是，七八点钟天都黑了。他说那地方我看见鬼了，我个人对这东西就像我昨天跟大家说，我根本没有任何惧怕的那种概念，那鬼那东西根本就招不了碰不了的，那根本碰不了我们的，碰不了人的。所以人不要招鬼，但人要招上鬼，必死无疑，跑不了的。我说是不是有鬼？他说咱们去那儿看看去，那意思打鬼。去了四个人，去了四个人。那我们当时，我现在已经记不得当时是怎么去的，反正就去了四个人，大概是当地的一个德国的一个人开车。带着我们去的，下车之后呢，我走的位置呢，正好是插在了中间，
就是说这个水池跟这个马克思像之间差在哪儿呢？后来朋友说，哎，咱给他干一把。那个时候我当时看那个像，大概到那儿已经9点多10点，没有人的地方，谁没事夜里看那个去？然后就是黑黑漆黑的，很黑。我说那干呐、啊，那你知道，对很多朋友来讲都是就是打坐了，对于我们来讲肯定就是打坐了。在我往下坐下去的，我坐在了马克思像和这个水潭中间，插在中间坐的。我们四个人嘛，一人一个方位，东南西北。在我往下坐的时候，我这面对着，在这个位置上，你知道什么叫阴曹地府之风？阴风穿过了我的膀子，就大概是这个位置这么大，哗就过去了，擦着我耳边，那是感觉擦着耳边，那是鬼的话是能够透过人的身体了，对吧？嘿，我那儿。嘿，还想跑，那是我当时的话啊，跑了吗？就觉得他跑了。那大家就用我们自己能够理解的方式了。但那鬼在我往下坐的时候跑了。啊，你说上头有多少鬼，我也说不清楚，因为我也看不着。那后来有那个洋人，那个美国人是个白人，他说：“哎，他说没了没了，我是吧？我是从我这街头这儿过去了，我都感觉到了。”第二天回北美，坐飞机的时候，那个德国海关就查着我说：“你那护照有问题。”说我护照有问题。哎，后来当时德国的朋友就说：“哎呀，说怎么回事，涛哥？”我说：“你放心，那鬼跟着来了，没事儿。”这都很完全真实，就是我经历，我鬼跟着来了。那朋友说：“你开玩笑，大白天什么叫鬼跟着来？”我说：“你不要把想的说，我刚才昨天晚上在柏林市广场，今天在柏林机场国际机场，中间有距离，鬼生活的空间跟这头是两回事的，跟这个时空也是两回事的。”我说：“你做梦，你有时间感觉吗？”哎，他说：“没有。”我说：“那就类似喽，对吧？”那。你去招他了，你去干他了，他也不干呢，对不对？当然那都是10多年前，将近20年了。那个时候，修炼的时间也短，那没那么大本事可能。哎，大概过了1个多小时吧，那飞机耽误了1个多小时，哎，他就放行了。那本来还想找领馆、找大使馆什么的，我说那肯定没事，你放心，让他查。他也不会怎么着，只不过就是捣乱了。那等到了回了家，后来跑那儿出去一趟嘛，几个朋友就说出去吃个饭聊天，我开车，我一开车就这么一打钥匙，那车前头噗就烧了，我忘了是点火器烧了还是什么烧了，就是冒出了一股烟。哎呀，我说鬼跟着到家了。哎，他进不了咱屋，但是呢，他可以在外面，啊，他可以在外面。那个时候他可以碰车呀、啊。我记得一早我就跟大家解说，电脑、汽车，这一类的东西会容易被这些乱七八糟东西干扰，因为它的存在也是生命来的。所以这是我个人亲自经历过的，那都是白天碰到鬼了。那我们去弄他了。那当时的原因，我去德国的原因，江泽民在德国。我记得有一次跟大家解释过，当江泽民在德国的时候，当时的柏林在卖一种手机，那家公司的名字就叫青蛙王蛤蟆王戴的皇冠的。我记得有一次节目提到了，然后有柏林的朋友还问他的男朋友，因为他不是柏林，他说当时有没有，那他说是好像是有这么个东西，贴的满地铁都是，这就是鬼了，这是鬼，啊，所以今天我们看到习近平公开请鬼，10月1号就这么回事，这就是今天10月1号之后发生的所有的事情，人鬼情未了，我以为那个电影演得非常的真实，
啊，是非常真实。我们看到这些故事，就是给人看的。人们在这个过程中分离。十月一号，他把鬼招来。十月二号，《求是》杂志登他要斗争的文章，习近平。那十月三号，林郑月娥回到香港。十月四号颁布这个紧急状态法。十月五号开始实施。十月六号 ，NBA 出事。NBA 出事，南方公园出事，然后雷暴就是电子游戏出事，上来紧接着三档事，影响到现在。这三道事情让全世界的人，让北美人，世界的人都在对中共的鬼的概念中要有所识别。他鬼合在一起，色鬼一定是钱，他一定用钱砸死所有人。你能否被砸死？你被砸死，你就是鬼。你砸不死，就是与神同行。就这么点事儿，啊，这个东西就很简单。但现在的人不简单，就是因为他脱不了那个钱嘛，他想赚钱嘛。所以你看到莫雷 SB Adam， 他把他妈裤头脱了，带着他妈下半身出来，这就是今天的中国。这就是今天的中国。所以今天十月十号，我在推特上刚才推了个文，十月十号中华民国108年，中共建政，中华民国建国108年，中共建政70年。所以中共是强奸者，强奸了中国人民，以二奶的身份占据了中国大陆。但他二奶就是二奶，他生多少崽子他都是二奶，他多漂亮他就是二奶，他绝不是名门正娶的，绝不是今天中国人所拥有的正经八百的传宗接代。很有趣，所有海外在评论中叫中华民国国庆建国108年，中共建政70年，BBC、CNN、纽约时报、华盛顿邮报，你查去。这是今天全世界人在媒体人在这种潜移默化中，他不一定是有意识的，但人们意识到中共只配见证，因为他是枪杆子里头出政权杀人来的，而中华民国是正经八百的，天灭中共，光复中国。中国这个词儿没有任何罪名。罪恶在中共上，天灭中共，光复中国，跟时代革命光复香港相对应的。那这就是这个场面。那这个场面有趣在哪？这是刚刚发生的。是湖人队 James 带着湖人队队里那叫什么呀？尤因的，是叫尤因的 Ivan 的这个网队。纽约的网队，那 NBA 在姚明带头要抵制 NBA， 在这是十号，在九号跟八号事情出来之后，他们拆掉了在是不是虹桥体育馆，可能是，我没去过，相关的所有 NBA 的宣传全都给拆掉，但是今天的球赛爆满，也就是说上海球迷，上海附近的球迷以实际行为抵制姚明所掀起来，中共代表中共所掀起来的惩罚 NBA 的说法。这个东西他带着来就带着来了，这本身就在我眼睛里基本就是他的素质。你不要认为他去骂雷鸣，叫莫雷了，这是他的素质。我刚才跟他说了，他出门把他妈妈的东西给带出来了，他为什么这么做？这是非常有趣的了。球员到场内热身。Westbrook 他现在应该是，我都不知道他是网队的还是这个湖人队的，好像是湖人队的。
穿的是中国风。这种中国风的说法，在共产党的框架下，其实都是强奸的概念。共产党是马克思，关你中国有什么用？在没有生命的理念的背书之下，都是盗窃剽窃的概念。球迷陆续入场，这是在不同的时间点了。有球迷把小国旗递给了湖人队的球员去签名了，在国旗上签名。在国旗上签名在中国大陆其实是违法的啊，违法的，有国旗法，那是对国旗的玷污。一个湖人队的球员，他怎么有资格能够把自己的名字签在国旗上呢？你的国旗法不是存在吗？对不对？那他怎么能跟中共的国旗等同呢？如果你把国旗可以随意这么用的话，随意这样的方式去表达的话，那你以爱国主义的概念毫无底线，毫无情操，毫无认识，白痴一个，白纸一个，去面对有关国家的尊严、国家的理念、国家的伟大、国家的崇尚，那什么词儿多了，你让王沪宁给落词儿，这小小子能杀了他800遍。所以就什么国旗法不过被正常人所嘲笑的东西，垃圾一样的东西。开始比赛，全场爆满，全场爆满。这是姚明等等在网络上你看到的中共的抨击啊等等一系列的背景之下，要制裁 NBA 的背景之下，包括十几个甚至超过20个赞助商退出赞助切割之后所表现的现场场面，全场爆满啊！我不知道这是中间休息还是怎么样。这篇报道就这么很简单，就报道了一个全场爆满，足以说明问题。那这时候应该是已经结束了，因为你可以看到上面已经很多人离开了现场。这个就是比较激战震撼时的样子，上面没有了，我们看下面的图。这个板子不是他印的，对不对？打死他他也不会印这板子，让他掏钱他也不会。香港是中国的一部分 forever， 是中国多少年，今天共产党中国多少年，1949年，70年，他笨他个驴蛋，你问他爷爷71岁，他爷爷是不是出生在中国？今天共产党中国，今天共产党中国是1949年才出来的，关他个毛事儿？学过算术没有啊，傻东西，是不是这道理？中华民国在那儿呢，中华民国108年手里拿着清朝的玉玺，如果还听不懂的话，那孩子他妈嫁给你孩子他爹的时候名门正娶，那中间差了一个二奶，这都是二奶的结果，听懂不？要不然那北京话就是野种。共产党就把这些东西灌输给中国人，关你共产党中国什么事儿啊？是不是？没跟你说吗？这个好望角的驴蛋。有人发红旗，有人发红旗，那我们也不明白旁边上，那边上都是挂的红旗了，那这些人的表情为什么这么严肃？那咱就不知道。但有人专门在发，莫雷。那这个词儿我们可以看出来他用了 F 词儿，对吧？ F 词儿跟那个 Adam 说人要有言论自由，人个人要有尊严，所以他要干他，他要干他，所以他是一个愿意被干的人，他不愿意有尊严，他的话不如别人放屁，因为他不能说话，
人不该说话，人不该有尊严，人不该有人性，这就是要表达的想法。是，那如果你让中国人，让北京人说话就不好听了，傻小子狗屁都不通，对不对？东西都没长全呢，你知道啥呀？你问问你，问你爷爷多大岁数？所以，任何的表达，他可以把这些词拿出来。啊，今天爱国主义的一切都是靠下身的，靠他爹的家伙，靠他娘的家伙，然后他自己没家伙。这是今天的中国，所以我说，那跟习近平讲究这个招鬼上身是相配的。这是下午的时候，这是头天晚上，我们昨天那期节目用了。那头天晚上我们看到施华，有人叫肖华，这是他在上海。那很显然，这是在上海的外，给我的感觉是上海的外滩，在他的顶楼上，那 NBA 有钱呢，所以能够在上海外滩的大高楼的顶楼上，跟那个东方明珠的高度可以这个高度去照的话，这个位置是很好。所以钱决定了一切，决定了什么一切？决定了你是人还是鬼的一切。感谢朋友们的咖啡。